太太说这个是大黄瓜，这个是姜，他们是姜梨。对，哈哈，我终于，因为香港不是这样子叫，香港是叫，哎，忘记香港怎么叫这个。姜蓉。啊，对对对对对。感谢老天爷，应该好好吃，一定好好吃。大黄瓜先生，辛苦了，切切切。太太说这个是蚂蚁，蚂蚁，蚂蚁上。上树的了，噪音。要是大黄瓜先生切片，切片。还有我最喜欢的白饭，感恩，感谢太太给我这个愈合包。火龙果切片，哎、是切片还是切？切块。切块。感谢太太。不客气。开心果，对吧？对，嘿嘿，辛苦了。不会呀、啊。这个黑金刚花生，对，很难剥的啊。一点点呢，比较硬。哇，太太这力量很大，会用这个手指头对付我吗？不会啊。